选前倒数时刻，王立强案又掀波澜。国民党副秘书长蔡正元遭到澳洲媒体指出威胁王立强，还要求他撤回之前共谍说辞。喂，立强兄，哎，是是，我因为我刚刚在开会下楼啦，所以在电梯里面不方便。直接秀出和王立强的视讯影片，蔡正元否认威胁王立强，强调就像哥哥一样和王立强对话。The Age 登出来的报道，跟他们对话内容南辕北辙。曾经我跟他对话，有胁迫的样子吗？驳斥澳洲媒体的报道之外，蔡正元也指控王立强是假共谍，更说王立强指控香港中国创新投资公司主席向心是间谍，向心的朋友孙天群要王立强澄清，说明向心不是间谍。没有想到王立强竟然跟孙天群要钱，还说民进党给他一大笔钱，叫他非要一个人不可。我说你把这事情说清楚，他自己告诉我说是民进党答应给他一笔钱，他本来就是假的，见过一两次面。我说这件事情相信自己都不记得王立强到底长什么样，因为他在我们的朋友圈里他根本不算个人物。樊耀秋一人就是幕后的资助者，对于蔡正元的指控，民进党也展开反击。完全子虚乌有，因为今天如果有他们一定会亮出来，结果他们想要去套话王立强根本没有说这个事，然后反而证实了是孙天群在从中制造这个假消息。炮轰蔡正元和孙天群是国共联手要抢救向心和介入台湾大选，喊话相关单位得跟澳洲政府厘清真相。2020大选敏感时刻，王立强案又掀蓝绿战火。环宇新闻林继祥、林凯伦台北报道。